好，为了让民众可以更加亲近农田，同时也让农业再升级，创造更多的产值，卑南乡高顶山休闲农业区特地跟当地的农民来合作，推出好时果子、丢时采收、安全健康果子的旅游行程，要让民众走入田园摘采新鲜的水果，并且配合时节进行不同的农作 DIY。参与游程体验的游客，在农场人员的指导之下，开始进行切凤梨，并将切好的凤梨打成果汁，装进冰桶内，进行冰沙的制作。为了要提升农业的产值，以及让民众可以更加亲近土地，卑南乡高顶山休闲农业区特地与当地的好时果子农民合作，推出了点席采收安全健康果子的农游体验，要让民众可以亲自体验农事的 DIY 乐趣。游程体验其实，因为我们本身自己是农业毕业的，那所以说除了种植之外，其实产业要六级化，就是一级、二级、三级变六级，就不只是种田，然后还有加工品，然后再来就是怎么让它变成是一个游程，把它升级，让产值加大。那另外一个最主要因素，也是因为我的孩子现在刚好是在学龄的阶段，那我也希望说可以让这个年纪的孩子可以去体验自然跟农业到底是什么，而不是只有吃到水果而已。如果是在凤梨季的话，我们就会进行凤梨的解说，还有凤梨的采果跟凤梨的凤梨茶冰沙制作的体验。那如果是在释迦季的话，我们会有果园的导览，那释迦的采果体验，还有释迦冰奶昔，还有炸释迦的制作。高顶山休区与在地的果农一起合作，推动农游体验，并参加台东县农会与县政府农业处一同办理的创新绿色农业体验游程，希望能够让更多人认识高顶山休区的同时，又能够走入果园体验各项农游，进一步提升农业的价值。记者陈纪麟，卑南乡报道。